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是草泥泥和汉堡，今天带来搞笑脑洞美漫《飞追的未来》第7季第16集。在这一集里，弗莱成了外星王子的宠物，不仅食物中毒，还差点领盒饭。这个外星叫做英蝎座奥米克界8号星球，名字有点长，我们就叫它8号星球吧。在8号星球上，国王正在看一部肥皂剧，这部剧主要讲的是一个警察的故事，看得正精彩。小王子跑了过来，要父亲陪他玩游戏。国王说：“不好意思，儿子，这会儿 NPC 比你更需要我的爱。”小王子非常难过。这时，皇后对国王怒吼：“要么帮孩子，要么去外面除草。”然后国王就乖乖陪儿子玩游戏了。看来不管在哪个星球上，都逃不过耙耳朵的定律。父子俩来到房间，国王表示弑父怎么样，听起来很好玩。小王子却只对女孩子的东西感兴趣。国王觉得这不行了，必须让儿子做点爷们儿点的事情，比如星球入侵。小王子说：“那也太难了，这有啥难的？爹带上你去入侵银河系中最弱的星球。”星际公司教授被关检严弄得不得动弹，如果再不给他搞点好消息牌草本精华，他就要变成猴子木乃伊了。突然电视插播一条新闻，一艘外星飞船正飞往地球。果不其然，很快白宫草坪上就停了一架飞船，是小王子和他的父亲。在父亲的指导下，小王子害怕地按了门铃，然后尼格松出来了，问道：“啥事呀，小朋友？”“我可不是小朋友，我就是来告诉你，我过来入侵你们星球了。”尼格松哈哈大笑，谁知下一秒就笑不出来了。最后他果断和扎普签订下了投降书。扎普还想着怎么样取悦新主人，小王子却只想一走了之。国王说：“不行，你必须得炸掉什么东西。”那好吧，炸掉什么呢？是白宫还是礼堂，或者是杰斐逊家族纪念碑？算了，还是炸一个不重要的东西吧。气得尼格松向全星球讲话，颁布对8号星球的全面封锁，并从今天起停止所有与8号星人的贸易，包括文化输出，也就是电视。这下国王再也看不了肥皂剧了，他十分生气。不过对莉拉来说倒是无所谓，反正他从不去8号星球，如果想呼吸硫酸被大蜥蜴揪下脑袋，直接去印第安州的盖瑞市不就得了。教授却表示不行，你们必须去8号星球，因为好消息草本精华的有效成分只生长在8号星球上。于是他们来到了8号星球，为了安全起见，赫米斯将所有人2分组，还吩咐每个人都要保证自己的伙伴活着回来。然后众人开始采草，班德的屁股却像是有魔法一样，只要他靠近那些香草，香草就会发出绿色的光。艾米说是班德的电场激活了他们的生物光。原来如此，大家继续采草。弗赖却被旁边的宫殿吸引，他想去看看，让班德在走的时候通知他。班德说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一会儿8号星球的人来了，每个人都带着自己的同伴回到了飞船上，只有班德自己一个人回来。莉拉问弗赖去哪了，他心虚的回答在厨房，我们快走吧。弗莱就这样被他抛弃了。小王子又来找父亲玩游戏，但这次没有了母亲，父亲根本不理他。他难过的来到后院，在这里看见了一座小房子，正希望里面有人能走出来陪他玩。说曹操到，曹操就到。弗莱竟然从里面走了出来，还吃掉地下的糖果。小王子说：“那是我的便便也。”想不到地球人还有这癖好，他开心的把弗莱带回家，还给他取名为 T， 并保证不会伤害他，但要小心父亲。因为电视的问题，他对地球人恨之入骨。小王子和他玩的不亦乐乎，弗莱却很想念地球，而且这里只有糖果可以吃。他问小王子可以给家里发个短信吗？小王子表示不能，因为禁运的问题，星球不允许和地球通信。那更新脸书的状态呢？当然也不能了。但为了安慰他，小王子骑着由爱驱动的单车带他来到应急通信地点，看着各种高科技通讯设备，弗赖觉得这次一定能给家里发个消息，然后就摆了一个超大的求助信号。消息发完，二人回家继续玩耍。玩着玩着，国王就来了。王子立马把弗赖藏进了衣柜，但还是被发现了。他以为父亲会解决掉弗莱，却没想到父亲让他来解决弗莱。果然姜还是老的辣，可他根本下不去手，弗莱可是他的宠物。国王说：“你以前也不是解决过你的仓鼠吗？这不一样，更何况我早就说了，仓鼠是自杀的。”最后在父亲的威胁下，小王子终于勇敢地做出了自己的选择。国王穷追不舍，但是他们的爱根本比不上小王子和弗赖的爱，很快就从空中掉了下去。虽然摆脱了父亲，但弗赖的身体又出了问题。小王子带他去看兽医，兽医给他吃了一些香草，并表示他顶多再活80年，与其这样，不如让他在睡梦中领盒饭吧。然后就要给弗赖注射安乐药。幸好国王及时赶到，他说这个人只能让我儿子来解决，除了他谁都不可以。小王子表示我就不。我不是你的复制品好吗？我才不想统治地球，屠杀生灵，穿什么破披风？不是破披风，是锦缎披风。儿子终于有点爷们儿了，国王决定带他解决掉弗莱。兽医却说好消息，谁也不用解决掉他，因为他已经挂掉了。父子俩难过的哭了起来。
为了不让大家发现弗莱不见了，班德骗莉拉说弗莱给他买花去了，骗教授说弗莱给他买墨西哥卷饼去了，演得众人对弗莱刮目相看。晚上回到公寓，他才敢偷偷思念弗莱，多想再听听他的声音呀，可惜再也听不到了。对了，不是还有电话里的录音留言吗？房间里再次响起熟悉的声音，他还通过这个方法赶走了来找弗莱的莉拉。经过班德的伪装，弗莱成了本月的员工之星，但是谎言瞒得了一时，瞒不了一世。班德决定去找弗莱，尤其在看到弗莱的求助信号后，他更加坚定了这个想法。小王子还沉浸在悲伤中，却看见弗莱的屁股亮了，是班德，他来带弗莱回家了。看见他来，弗莱也莫名其妙的醒了，他就知道好朋友是不会抛弃他超过1个月的，但他的屁股是怎么回事？兽医解释说，是机器人的仗义电磁能加上爱的力量，使他肠胃中的药草发出了生物光，原来是爱的力量。最后在临别之际，弗莱还把这份爱传递给了小王子，只是这个动作嘛，如果爱真的能够散发光芒，那世界上是不是就没有黑暗了？可能还是会有吧，总有人不愿意表露自己的爱。不过正因为这样，这个世界才显得更加真实。那些太过于完美的东西反而不那么真实，就像谎言一样，就算你撒得再完美，也总会有被识破的那一天。如果没被识破，那说明根本就没有人在乎你。它就像一个无底洞，当你撒下一个谎，就要用无数的谎去圆那一个谎。小时候大家都听过狼来了的故事，长大后却在不知不觉中成了里面的主人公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别忘点赞、评论、加关注，我是曹妮，咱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